我现在穿的是 Apex， 这是一条舒适透气、有弹性的裤子。虽然是件真正的战术裤，但它的版型比较偏向是休闲裤的类型，整体为直筒式设计，但它因为有立体剪裁，所以它在臀部跟腿部会比较贴合，看起来会比较利落，延展性也很好。总共有8个口袋，前面的口袋延伸到腰围的弹性，口袋与大腿贴合，让你套零钱与钥匙不至于会被卡到。你还可以把皮夹或者手机放在这里，或者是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让你坐着的时候也很好拿手机。Apex 也非常都市机能，有超耐久的防泼水，让你雨天出门也保持干燥。裤头是采用双面纽扣，腰带与裤管也有隐藏的口袋。Apex 有6个颜色，我现在穿的是深灰色，还有浅灰色、军绿、卡其、黑色以及海军蓝，尺寸上不会是模糊的 M、L、XL 去区分，是用腰围与裤长来选择更适合你的尺寸。我穿的是28腰、32裤长，其实很不错，平常上班、假日出门都是穿着它，没什么好犹豫的。